朋友们，早上好！这里是湖北省的荆门市，我是好朋友石蛋蛋。昨天咱骑着自行车来到荆门市，在荆门市这地方叫剁刀区是吧？剁刀区一个广场露营，这边是一个公厕，这边是一个湖。昨天呢，他们这边的气温呢，这还没有出3月份呢，气温已经高达32度。昨天把我热惨了，一天呢。我喝了6升水，4个大瓶子水，结果只尿了1泡尿。但是呢，昨天晚上就降温了，大风降温呐，这风大的不行了。我昨天晚上如果不是在帐篷里边躺着呀，它能把帐篷刮飞。而且它这风，你说刮南风吧，它也不是南风，也不是北风，东南西北风轮流着刮，一会儿这样一会儿。运气不好啊，来到荆门市的第一天晚上。就给我来了个大风降温，昨天白天32度，现在呢，反正我帐篷不冷，在帐篷外边估计冷。你看这帐篷给我刮的，还好，咱自身的体重足够大，不然能给我刮飞了。换一个瘦点的人，能连人一块给他刮飞了。这半夜了。睡到这半夜睡得正香呢，他刮这么大的风，哎呀，早知道咱住旅馆子去了。我就看你能不能把帐篷给我刮坏，帐篷刮坏了，我趁早，我以后我不用下这露营了。看你能不能把我给刮跑了。我也没办法啊，他刮这么大风，我也没办法收帐篷，去别的地方躲着去是吧？我从帐篷里边一出来，开着风。我一从帐篷里边一出来一收拾，根本就收拾不了，都刮跑了。其实我旁边就有一个公共厕所，风太大可以躲里边的。荆门市的公共厕所啊，是我走遍全国好多城市见过公共厕所最干净的一个城市，只有张家口能跟它比，其他的都比不了，连首都都比不了。好了，咱就聊这么多吧，收拾，然后找地方吃点饭。这么大的风也没法挂。襄阳出发吧，我带你们看看荆门市的公共厕所到底有多干净。我去了2个，都是这么干净。看这地下干干净净的，一点水渍都没有，是吧？非常干净，包括这边干干净净的。其实昨天晚上刮大风的时候，我如果没有钻到帐篷里边，我就可以住到这个公共厕所里，干干净净的，一点异味都没有。再说了，咱住公共厕所也住习惯了，是不是？但是我钻到帐篷里边睡了一觉，它才开始刮大风，那风大到根本就没法收帐篷，把东西拿起来都能给刮飞了。好了，我该拉走了，出发了，朋友们。现在是荆门市的东宝区，距离襄阳市大概是125公里，今天肯定跑不到，跑到能把我累瘫了。我要是不负重的话，是没问题的。如果倒退10年的话，也是没问题的。而且咱这车也不行了，今晚不定在哪个小乡镇过夜了。再躲会儿吧，不知道过一会儿这风。朋友们，大家看看这个地方呢，是荆门市的火车站。看这盖的这个凉亭多宽多大，这边还有一溜，是吧？非常人性化，我感觉啊，全国都是不多见的，不是全国不多见的，是在其他地方压根就没有见过，有这么宽这么长的遮风挡雨的凉亭啊，供这个旅客休息的地方。这说明人荆门火车站不错，做得不错。荆门市做得不错。
今天这风大的根本就骑不动车呀。哦。吃点饭，找地方歇着吧。等风小了再走。这是什么呀？牛肉拉面，12块钱一碗。面少，他这么给的肉倒不少，这种面少吗？是吧？拉面配油条。从昨天晚上就开始刮大风了，到现在这风就没停过。我这在这一个警务亭这儿被封的地方已经坐了3个小时了。这路上啊，稍微有一点上坡，坡道不是很大，但是有这个顶风，它根本就骑不动。大顶风啊，大北风，看那把的树叶子，刮得轰轰轰的响。怎么办？就跟这坐着吧，坐到5点，我等风停了，风不停没法走。风不停，只能以每小时5公里的速度往前推。朋友们，我现在在一个叫紫菱集镇的地方，从这个哪儿？从这个荆门市出来，今天一共就走了15公里，然后就走不动了。这边今天刮着9级大风啊，9级大风，别说骑车了，推车都推不动，没办法了。不行，今天晚上只能在这个镇上搭帐篷过夜了，没有好地方，但是凑合还是可以的。你说这9级大风怎么骑车？下坡都滑不下去，推车都推不动。我现在想买几个青菜叶子吃，他们这儿的。在那边呢，可能很远呢。